想实现照片打印自由吗？这台一只手就可以托起来的汉印 CP4100 6寸热升华照片打印机就能帮你轻松实现。我相信每一个宝爸宝妈手里存的最多的就是自家孩子的照片，但照片存在手机里只是数据，打印出来的才是回忆。机器和相纸盒一体式设计，小巧不占地儿。手机下载汉印美照即可打印 ，APP 里还有滤镜、贴纸、拼图、证件照等功能。它使用热升华打印技术，色彩还原度极高，300 dpi 的分辨率堪比一台4800 dpi 的喷墨打印机，还能自动覆膜，让照片防水、防滑、防氧化，持久耐看不褪色。还有现在很火的 AI 视频打印功能。打印好照片，扫描一下，照片变视频，科技感满满。无论是记录孩子成长、随拍生活趣闻，还是办公小用，这款汉印 CP4100 照片打印机都是很 nice 的选择。